机子调试完毕，可以赶海去喽。老师，今天赶海我也跟你去啊。只要你不怕晒，你想去就去啊。哎呀，我不管啦。那你就去准备吧，我等你。好。走了，上车走了。放水。你这样子做小心一点，有等下摔下海哦。现在上岛了。为什么今天来这种小岛啊？因为刮风过后，这种小岛经常有那些死鱼啊什么可以捡的。你看，这个小岛，外面是大海。现在这是我们船，我们上岛了。哇，有个死海白的贝壳，你看。有个矮树，太小了，挺漂亮的。你看，这些长大了以后就是那些海珊瑚了，那些可以拿来当首饰戴戴的。太小了，随它吧。哇，这荒岛的海浪挺大的。哎，有个什么漂在这里？哇，魔鬼鱼。它游泳是这样子的，你看还是活的，可是它游泳好像是一个死鱼在漂一样。这种鱼根本没有肉的，没见过这种鱼的，像什么？真的是四不像了，身上的肉可能超不过5克这样。先带走先，挺漂亮，挺新的。有个章鱼，你看到没有？你看，哇，这边有个章鱼，你怎么跑过那边去玩？快过来！跑了，章鱼跑了！哇，它被海浪冲刷了。刚才我看到它还是活的，你看，哇，漂亮！这两种鱼都称得上是魔鬼了。哇，有只手指蟹，母的，你看，哇，那么厉害，跑了，它往深水去了，哎呦，它想攻击我，哎呀，幸好挡到你的后面，哇，海浪冲刷出来个海白，2个，还有个红的，哇，那颜色漂亮哦。哇，这里也有一个，上面也有一个，它就站在这里。哇，我手指蟹就在，它现在才开始隐藏着的，我们抓它来看一下。哇，也是个母的，但挺小，可能还不到1两。要是拿爆炒的话，就是这种螃蟹最适合的。大的话就清蒸，有机会多的话就爆炒1次半次可以。但是这种太小了，就别用放生。这大海，好了。哇，章鱼，这只好像是死的，这边有只活的。刚才我看到它游，去找那个死的。哦，原来有只活的，我以为它还是死的，它还在游呢。哎，这2只个头也挺大的，哎，游起来了，抓了，哇，你看活力都很不错的。这里有个手指蟹，有点小，又是挺大，又是一个母的，跟刚才放的那只差不了什么，今天都是母的。
哎，这边有一个大的，这小的我们先放那些，回大海吧。哎，大的都是母的。哇，今天钓到女儿过来了，螃蟹都是母的。哇，这一刻多想做螃蟹啊！不知道老婆听到没有？你说这种话被老婆听到就麻烦了，带走。哇，一个章鱼！哇，旁边还有个梭子蟹！哇，章鱼跑了！我们到船，这个岛环了一圈。你干嘛？回家了？听到没有？他跑了那么远，我开船跑了，丢他在这里了。你干嘛在那边那么远？我准备开船丢掉你了。捡到几个螺？那几个螺那么小，都半天。那鱼在吐水的，看到吗？我们回去了。你去那么早啊？我们过石头那边去看有石斑鱼抓不了。那有几只梭子蟹啊，这些东西都卖掉了，扔过去啊。那上船回去才过去。哇，那鱼，那嘴巴。哇，那鱼的嘴。松。1斤多，这些就不卖了，拿回家吃了。那这里拿这个。那货卖完了，我们走了。现在货卖完了，我们到石头那边去，看有什么可抓的不。